这是一部令人脊背发凉的超大尺度限制级惊悚悬疑片，看完还感觉热得我来出空调费。作为一个实习编剧，小美每天宅在家里写作，可最近楼上总是传来奇怪的敲击声，导致灵感尽失，连续几次作品都没能被剧组选中。起初她只是在家施展六脉神剑反击，结果毫无卵用，甚至又传来摩擦滴水等动静，被逼无奈下来到楼上，准备贴张纸条以示警告，可忽然发现门是开着的，喊了几声没有回应，便悄悄进去查看，可打开卧室门的那一刻，原来这只是一场梦，可就是这场噩梦，让他感觉正在经历的事情大有搞头，说不定楼上住的是一个变态杀人魔，绝对是创作的最佳素材。于是到了晚上，他就透过走廊观察，发现楼上的住户每晚都会开着面包车出去，回来时还带着一个被白布包裹着的物体。他一路跟踪，发现大叔走过之处均留下了不明液体，他蹲下来品尝一口，幸好不是 CO2。第二天，他来到面包车前查看，无意间发现车门竟然也没有锁，车上只有几瓶看似不怎么普通的水，以及一本写着天水教的书。此时大叔已经下楼，小美没有什么发现，便准备离开，可大叔已经近在咫尺，只得被迫躲在后座，却又意外在座位下看到一把带血的小刀。小美吓得不敢吱声，可没一会手机忽然响了起来。哪位？大叔见状上去就是一个大逼兜，刚巧巡逻的刑警经过此地，二人双双被带回警局。得知两人同属一个小区后，大叔便没有追究，而是询问小美住在哪户。小美谎称301，只是看车门没锁才好奇上了车。回去后，小美通过信箱得知大叔叫老登，可奇怪的是，网上查到的房主并不是他的名字，于是找来备胎1号一起去跟踪大叔。起初小帅并不愿意，可面对女神的撒娇卖萌，小帅瞬间融化。就这样，为了小美的剧本大业，两人化身私家侦探一路跟踪，却因太菜在一个路口跟丢。小美想买一个跟踪器装在大叔的面包车上，可昂贵的价格只能望而却步。但很快他就想到利用手机的位置共享功能自制一个跟踪器，于是当晚就偷偷把自己的手机粘在面包车下。第二天两人再次进行跟踪，根据定位找去，果然看到了人群中的大叔。可这里只是一个教会，小帅不相信这样一个虔诚的信徒会是什么杀人魔，劝小美尽早放弃。可小美怎肯就此罢手，又一路跟踪来到医院，发现大叔正在照顾一个生病的女孩。这回小帅是如何都不肯再帮助他，因为在他眼里大叔只不过是一个为了病重女儿虔诚祈祷的父亲。小美却依旧不信邪，独自一人再次回到医院，却惊恐地发现大叔正往女儿头上浇着凉水，嘴里还不停地念着某种咒语。男人往病重的女儿头上浇着凉水，嘴里还念着奇怪的咒语。小美见状急忙叫来护士，护士上前拉走女孩，可男人依旧在胡言乱语。而小美其实是在跟踪这个大叔，这才发现了刚才那诡异的一幕。至于为什么要跟踪他，是因为大叔是他楼上的邻居，可不论白天还是黑夜，楼上都会传来奇怪的动静。小美甚至怀疑大叔是个变态杀人魔，殊不知偏偏被他猜中了。楼上的房间早已惨不忍睹，厚重的冰块下躺着2具尸体，以及一名被无死角捆绑着的男人。小美听到的敲击声其实是此人的求救声，而摩擦滴水等声音则是男人处理尸体时发出的。让小美没想到的是，第二天大叔就主动找上了门，表示先前发出的声音都是老母亲为了治疗病重的孙女捣药造成的，还保证以后都不会再发生了。小美觉得可能真的是自己想多了，于是就偷偷拆掉了面包车下的手机。可没过几天，屋顶又开始渗水，于是她再次找来小帅，将先前在医院看到的事情告诉他。小帅听后也有些疑惑，直接带着小美去楼上查看，可却遇见了2个类似教会组织的女人，显然他们也是来找那个大叔的。敲了半天没有回应，那2人就离开了。那小美他们也没有必要再去敲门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大叔都没有什么动静，可小美联想着见到的教会人士，加上先前跟踪时去过的教会，还有在面包车上看到的关于天水教的书，便上网查询了一番，发现天水教认为水是创造万物之根，信徒可通过圣水洗刷罪恶和顽疾，教徒们甚至坚信只要坚持祷告，圣水还能令他们长生。当然那个大叔也是其中一员，只不过他并不奢望什么长生不死，只希望自己的女儿能尽快康复。另外小美意外地发现，该教会的主教正是楼上的真正住户，于是她以主教介绍为由来到天水教，可却被告知主教已经失联近1个月了，可楼上的噪音也是1个月前开始的。想到这里他大感不妙，可要离开时却被几个教徒拦住去路，看来这个教会也不是什么干净的地方。好在小帅及时赶来，这才侥幸全身而退。小美怀疑是大叔杀了主教霸占房屋，本打算就此报警，可小帅却认为目前没有直接证据，要不还是故技重施，跟踪几天看看他到底是在搞什么鬼。于是小美趁着夜色再次将手机粘到面包车下，可没想到第二天大叔上车时就听到了类似手机的震动声，于是来到汽修厂检查，果然被他发现了小美粘在车底的手机。查看了记录后，确认是小美搞的鬼，但他却选择将计就计。第二天，毫不知情的小美和小帅便跟踪他来到了一个偏僻的钓场，殊不知自己才是真正要被钓的鱼儿。一处僻静的钓场内，神秘男子竟用断指当作钓饵。远处跟踪而来的小美发现异常，拿出手机录像，却被小帅阻拦。接下来大叔钓上很多大鱼，但又全部放生。小美不禁纳闷他是用的什么钓饵，便找到钓场老板询问，得知大叔经常来这里钓鱼，每次都钓得盆满钵满。好在他会全部放生，老板自然乐在其中。
小美问他有没有看到过大叔的钓饵，老板表示没有注意过，他就立马化身大忽悠。老板果然答应去帮忙偷看，可刚要伸手掀开盖子，却遭到大叔强烈阻拦。眼见气氛过于尴尬，老板当时就出卖小美，指向两人说是他们指使的。大叔二话不说，拉着推车转身离开，可并没有驾车回去，反而拉着推车向后山走去。小帅知道小美已经暴露，便主动前去跟踪，一路悄悄尾随。殊不知慢慢进入了大叔的圈套，在一个路口遭到偷袭。过了许久，小美才发现不对劲，可来到山上后，只发现小帅遗落的手机，他立马回去顺着定位追赶。与此同时，小帅在面包车里醒来，在座位下找到一把匕首割开绳索，结果偷袭不成，反被大叔拖到田里疯狂摩擦。等小美赶来时，人只剩下了半口气。小美急忙将她送去医院，随后打电话报警。等她赶回小区，两个警察正在门口敲门，却一直没有回应。没有证据的情况下，警察也不会硬闯。而小美却因情绪过于激动，说不出个所以然来。于是她只好回到家中，利用锁链爬上楼上阳台。结果一进门就看到了毛骨悚然的一幕：冰块下藏着2具不完整的尸体，另一边还躺着一个血肉模糊的男人，他便是房子的真正主人。此时屋内的大叔已然走投无路，随着他脑海闪现出的画面，我们得知了真相。自从女儿患上重病，他便成为了天水教的信徒。可这天送主教回家时，醉酒的主教却说出了教会的骗局。 짜라고 이 등신아 우리 근원? 천일의 성원? 천일을 기도하면 다 이루어진다고 지랄들 하고 있네 绝望的他直接囚禁了主教，事后又向其他主教验证，事实再一次摧毁他的信念，甚至就连那所谓的圣水，也只不过是最普通的白糖水。气愤之下，直接利用毒气杀死2人，之后每日在房间里处理尸体，切成小块后当做鱼饵一点点丢弃。不料被楼下小美发现，困兽之斗的大叔将怒火全都发泄在小美身上。好在关键时刻，警察破门而入，女警不顾小美死活，直接开枪射击，还好击中了大叔的手臂。最后大叔被抓，小美被送上了救护车，庆幸最后并无大碍，小帅也抢救了过来，只不过为了区区剧本，险些葬送2人的性命。相信以后他都不会再想经历此等危险，哪怕是足以获得诺贝尔奖。